火线新闻带您聚焦台湾中央交通部观光局日前发文，台湾各地方政府要求在观光景点加强对法轮功团体的广告看板的稽查。对此，立委强烈批评政府打压言论自由，怀疑国安单位涉入。而观光局方面澄清，并不是要针对特定团体，只是引述某一位民众的投诉内容。但是立委质疑公文上的确写明要针对法轮功团体，观光局的做法在台湾已经引起轩然大波。观光局发给地方政府公文，要求各县市政府加强稽查法轮功社团在景点的广告看板，维护观光品质和国际形象。对于观光局发出这样的公文，立委谴责根本是打压言论自由。我认为说法轮功的看板已经存在那么久都没有问题，为什么现在大量的陆客来台之后却要去做一个拆除的动作？请问观光局，你的理由为何？你要说清楚讲明白。如果只是中国的压力，我们完全没有办法接受。假如他的招牌没有违法，他的招牌没有违反公共危险的话，那你干嘛拆人家？你凭什么拆人家？并没有针对所谓的这个特定团体打压他的言论自由并不是有这样的这个意思的。不过观光局澄清，要求地方取缔景点违规广告，并没有针对特定团体，但公文上却写明针对法轮功。观光局则说是引述投诉民众的说法，立委则质疑背后有来自政府高层的授意。我想这个应该背后有台湾的，包括国安会安全单位，或者是说这个陆委会在背后下指导棋的，不然的话，一个观光局他不会去针对一个特定内容的一个广告去做下架的一个通告。那个是当然是在中国的一个压力下，台湾马政府自动去迎合中国的这个对法轮功的一个打压。保护法轮功学员表达的自由，事实上就是保护我们自己表达的自由，千万不要任由我们的政府官员这个我觉得这根本是破坏宪政。观光局以维护景点形象为由，不过要取缔合法团体表达意见的标语，恐怕会对台湾国际形象造成负面影响。新唐人亚太电视台湾台北综合报道。